崂山列岛的一天，从黄海日出开始。崂山列岛又称长岛，是一个由151座岛屿构成的群岛。长岛地质遗迹类型丰富，是中国目前唯一的海岛型国家地质公园。南长山岛位于长岛的最南端，是群岛中最大的岛屿。在岛尾的海面上，一条 S 型曲线将海域分为东西两半，呈现出一线两海的自然景观。S 型曲线由两部分连接而成，一部分是海水带来的碎石沉积物，这种碎石又叫砾石，沉积在岛尾的砾石堆积形成了一条砾石脊。另一部分是波浪破碎形成的碎浪带，砾石脊一端与陆地相连，尾部深入海中，它的末端与黄渤两海的地理分界线相重合，因此这条砾石脊常被人们当作黄海和渤海天然的分界线。砾石脊成因众多，南长山岛地形狭长，岛屿两侧的海流携带砾石运动到岛尾时，波浪遇到阻碍，流速变缓，海浪中携带的砾石在这里沉积。受海底地形影响，在风力、风向、海流的共同作用下，形成了这条不断向南延伸、连绵2000多米的砾石脊。砾石脊所在的位置是黄海和渤海的交汇处，正是这种特殊的地理位置，使得两侧海水总是在这里碰撞，进一步加速了它的成长。黄海靠近砾石脊处，因水深较浅的缘故，波浪流经砾石脊时破碎，形成波光粼粼的碎浪带。它与渤海平静的水面截然不同，呈现一幅泾渭分明的景象。海面以下6-7米深的地方，能见度不到1米。两海的交汇使海水扰动，带来大量浮游生物，为贝类、鱼类提供了丰富的食物。夕阳落在渤海海面上，海水还在不断地携带砾石。在遥远的将来，如今的砾石脊通过不断的发育，有可能